不错，不错。奶奶，快坐下。 奶奶、姨娘，献丑了。弹得真不错，奶奶许久没有听到你的琴声了，很是想念。婉儿，快过去见过千羽姐姐。哦，婉儿见过千羽姐姐，这位就是婉儿妹妹，真是位清秀佳人。姐姐谬赞了。对了。 这个镯子是我自小戴在身边的，小小心意，还望妹妹不要嫌弃。不用不用，我有，我自己有。婉儿，千羽姐姐不是外人，她要送与你，你就收下吧。啊，哦，那谢谢千羽姐姐，不客气。好，好，好，都快坐下吧。啊，谢谢奶奶，谢谢奶奶。 可心，你瞧瞧妍希和千羽这俩孩子，真是要多般配就有多般配。是啊，母亲，真是没想到啊！这一眨眼，当年的小姑娘竟然都长这么大了。我还记得千羽小时候总是追在妍希后面，吵着要嫁给哥哥呢。奶奶。看来我们疏忽了婉儿了，婉儿刚刚千羽弹奏一曲，想必你也激扬难耐，要不要给我们也展示一下你的才艺呀？姨娘，我不用了吧？怎么啦？何时变得如此谦虚、过分谦虚？那可就是虚伪喽。是啊，婉儿，奶奶也没见过你的才艺，今天在座的都是自家人，你就好好的。 展现一番，我们自家人乐呵乐呵。就是呀，快去吧。嗯。<笑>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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。
这儿这是怎么了？可能是忘词了。随手摘下花一朵，赠与娘子带发间，从今不再受那奴役苦。 然后呢？夫妻双双把家还，一耕田来我织布，我挑水来你浇园。 能避风雨，夫妻。
比月亮亮，比翼双飞在人间。好，这唱的什么玩意儿，乱七八糟。姨娘莫怪，我之前教婉儿写诗，她总记不住诗的韵，所以我就叫二弟带她练练戏曲，找找语感。是啊，我也就跟着学了一点儿。